位乡亲，我们选对车，我们坐上车了，我们的未来的驾驶是赖清德，副驾驶是萧美琴，但是我们这部车有这么多的乘客，要记得加满油啊，没有油怎么办？车子没办法发动啊。你们知道这个油在哪里吗？在立法院啊。我们国家的预算都掌握在立法院，我们一定要有进步的团队，最强的团队，让立法院好做事，让我们可以顺利的过半，好不好？好，让这个国家可以顺利的运转。在座的每一个人都是你们让台湾这个国家伟大，那这个国家要顺利的运转，立法院不能加错油，我们不要加92的油，我们要加更好的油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支持我们的立法委员，我们的詹继庭，我们的曾盛凯，我们的林志杰，新竹县市大家一起共荣，大家一起大团结，让我们立法院可以过半。另外还有一个六号是谁？你看你们说六号是王义川，你回去看选票上面有没有王义川让你盖，你不要盖错。六号，民